嗨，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马。今天一样，妈祖宫北岸，然后我们后面那里是给寮啊，基寮在这边，所以我们也都简称这里为给寮啊，基寮。然后我们今天的目的地是打前面左前方那个浅滩。今天就是要去那里靠看看，然后再跟大家宣导一次。我没有用虾皮，所以虾皮绝杀路亚也不是我的。所以说以后啊，如果有寄错东西啊，还是什么问题，那种我不知道的问题，就尽量不要来问我了。比如说什么寄错货啊。然后多大的卵虫啊，配多大的曲柄钩啊，然后用什么铅啊，棒铅比较好还是水滴铅啊？这个我是真的不知道，所以就请大家多注意一下啦。好 ，OK， 我们马上往沙滩杀过去 ，Go！哇，鲈鱼，不错不错，哇，中鱼了！哎，吐来旁边，哦。卢哥，你小力一点啊！我这边不方便抓你，你温柔一点好吗？我马上把你处理好，好不好啊？哇！两卤！哦，良型鲈鱼入手，棒棒！哦，赞！这只有个1斤多2斤有吧，棒哦！大家有没有看到雨鞋？没错，我们这一段虽然都浅浅的，可是我们还是一样，穿着雨鞋下来涉水。这边经过我探查之后，我发现这边是水位蛮低的点啊，所以我觉得来到这种点，我会先用水表小胖来玩看看，那就给大家做参考。
终于，良型 OK， 哇，不错不错。果然被我赌对了吧？我就说嘛，这里鹅扛那么多，照理说应该要 OK， 住在这边才对啊，是不是？哇，不错啊，5指多6指的鲷，赞哦！终于，哇！迷你红草，好了，小红草。放鱼，拜拜。哇 ，OK 啊，赞哦！是不是时间点到，鱼就来了？是不是像我说的，这边都是浅滩，然后它底下有很多壳壳，重点是那些壳壳还有被鱼啃过的痕迹，所以我们就以此来判断这里的生态好不好。目前感觉起来应该是不错啦，8、9不离10了。OK， 那我们就继续搞。海莲妹妹给我玩吞，刚落水，直接给我接杀。好了，你去吧，拜拜。终于，小黑鲷，拜拜。哎呦，夭寿，这无翕这袂使，夭寿，小干大只，超大只。哇，终于。OK， 哇，袂歹哦，2条1批。
哇！哇！不小只的昂泽，赞啦！哦，先拉回岸边，棒！这只肯定破金。阿烂哥，你怎么这么想不开呀？好了好了，自己去吧，拜拜。哇，我们钓友中鱼了，红潮一只，不错哦。哇哦，这个是传说中的小土龙吗？好像是哎，可是这个也哇，好小只哦。拜拜。哇！我也还未讲完就甲阮偷钓呀！哦，这只粗呢吼。红泽仔啊来这只。哦，这只袂歹。赞赞赞，紧呢紧呢。小黑雕，应该有小黑雕的偷咬哦。再干，试试看。这边刚好是一个内挖，比较深一点点的地方。那这边退到底的时候来这边挖，通常都会有一些东西呀、哇，终于！哦 ，OK， 大黑雕，不错不错。哇！哇，大雕哥！啊，来，我跟你说。这应该有2只，有1斤半。有，来，过来这边，我跟你说，那个站起来的竹子，哎，靠背，差点掉。等我一下。那个站起来的竹子左边是深的，可是它深的地方大约只有到我这边画一直线，只有那里深。可是流现在在这样走，对不对？丢差不多那个方向，然后猛，哎，差不多，然后一直挖回来。它往里面卷吗？嗯？往里面卷吗？它往里面冲吗？对对对对对。哇，不错啊，挖到 OK。看下袂要正题的感觉啊。哇，掉！哦。OK。6指雕雕。
哎，感谢各位大大帮忙打 S 啊！这个时候新玩具就要拿出来用了。这个时候鱼夹就很重要了，重点是它这里还有标记，够重的时候它会这边左边是磅，右边是公斤，看到了吗？再凹一竿，让它沉一下，挖一下对岸的底。其实对岸那种树丛感觉都很有机会。是啊。可以。中。小红草一只，拜拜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终于，终于了吧？看挖下去就有戏了吧？哎呦！哎，只勾到一勾，小心一点啊！不错不错，哇，良心哦，赞！高阶一点，不要再买了，因为他嫌他买的套装太烂。哎！抓到了，我先收。哦，哎呦，有鱼了！干起来，博轩加油！靠背，我刚刚没有卷呢。哦，昂泽，体型不错呢。哦。可以支援一下吧。靠背，我刚刚没有卷，他就给我拖走了。哎呦，你能不能让他过来一点 ？Sorry。我打在一点点而已。我给你放掉了哦。哇！我抽了。哦，荆棘的昂泽。我要怎么拿？我帮你接，你要再去抓吗？博轩下来，不要怕。靠背。我这里帮你给，我这里啊，我的脚陷下去了。哇，这一只好漂亮，但我报姐。哦，标准的，标准。你安尼等下叫我2只马仔举起，互你看。哇塞，这只棒。中鱼了。哇，超猛哎！我拍一下。干博轩，你越来越厉害了。哇，这样你也行哦。
超屌，水尖诶！哇，偷偷走去钓鱼尾哦，不要脸！你什么时候学的那么不要脸了？我刚刚在那边鱼钓到烂蛋，我就把它丢进去。你离开我们就是为了自己去偷钓鱼尾。在你旁边要钓大。超屌哦！赞哦！袂歹袂歹。哦，赞！哎，他跑走喽！鲈鱼哎，博轩，你的金目鲈，你的金目鲈来了。就会动。是放电吗？什么？要帮你放生哦？靠摇。不是哦。摇2次。那你要放线吗？我跟你说，钓竿丢下来，我帮你拖过来。好，1、2、3，丢！哇，我们博轩也中鲈鱼，不错不错。哇！哇塞，凉卤，哇，还想绕跑？哦，现在时间也差不多了，蚊子大军开始出来攻击我了。这几天妈祖宫北岸这边啊，钓的其实也还 OK， 不错啦，都有鱼。然后也有带了一些观众啊、钓友、网友，大家一起来玩，大家也都多多少少有钓到鱼啊，其实摇况还不错。那给大家看一下，靠，封面吗？踢什么小？哦。今天的鱼货，OK， 我是小茂，喜欢我影片的观众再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感谢你，拜拜。